是你把我引到一条母亲不像母亲、情妇不像情妇的路上去的，是你引诱的我。这是《雷雨》影视剧中的经典片段之一。虽说剧里的人物关系违背人伦道德，哥哥与妹妹相恋，儿子与继母相恋，但这恰好却成为了历史荧幕的经典，而也是《雷雨》的出现，推动了我国现代话剧的飞跃式发展。故事发生在民国时期的天津，看似阳光明媚的夏季，周公馆内却处处透露着阴暗。此时丫鬟四凤正被太太樊一监诱。2年前，四凤跟随父亲鲁贵来到周公馆，久而久之，四凤便与周家大儿子周平相恋。可碍于双方身份特殊，两人只能偷偷保持这份恋情。他幻想着以后能成为周家少奶奶，而父亲鲁贵则是提醒他趁早断了这份念想，因为身为管家的他十分清楚，下人和主子是不可能会有未来的。而且早在1年前，他就曾发现大少爷周平和太太樊一之间存在着不正当关系。樊一是周平的继母，两人